小姐，这是我的名片。就是这种啦，不会会嘛，我是认识的，顶位参加我那个，我要当女，我要当女，披上披风，喂喂喂。让我没有做啥，老师，你不能再吃独食，好吗？独家吴宗宪在露西派女友难得我喜欢五年前早见过了震撼画面曝光。他主动跟你说他很开心，没有啊，我早就知道了，这么幸福，好开心吗？是姐姐吴珊如之情。2022年，吴家唯一不姓吴的弟弟露西派和交往6年的女友水儿分手。今年5月被周刊直击新女友是人气主播卢宇慧。他曾是世新初恋系校花，唱歌跳舞样样行，卢鼎慧真的很会。交往露西派大约半年，已经被带去见家长吴宗宪了。宪哥表示满意，印象很好啊，很乖，难得有我喜欢的。那有催婚吗？拜托，才几岁啊！震撼的是，英雄所见略同，父子竟然抢菜啊！哎，这个带出去也是很有面子。对啊，就是这种啦，不会会嘛，我是认识的。鼎慧参加我那个，我要当鼎慧会。哎，宪哥更会，2018年就请他上过综艺大热门《校花生死斗》，考他一个机智问答，请问。台北市长有3个候选人，一个是柯文哲，一个是丁守中，一个是姚文智，你会喜欢哪一位？哦，哎呦，哇，三个你都还是你想要再多一个选项？吴宗宪，吴宗宪也进去参选，最后一个选项，好，就选我噻，对，拥抱一下。Sit down, please。这个时候还不能披上这个披风，要确定是真正的。很快就下来了。你再这样可爱的话，就不让你下。宪哥当年撩得起劲，他也顺利夺冠加冕。披上披风。喂喂喂！我没有做啥，老师，你不能再吃独食，好吗？让给我嘛。三立娱乐新闻，宪哥好好叫我报道。